在1995年2月的某一天，毕业于著名的阿尔伯塔大学医学院的两名医护人员，由于受够了无聊的病人，决心一同成立一家游戏公司。在当时的他们可能不知道，这个由两名医学生成立的公司，却在之后的20多年内成为游戏界最值得关注的焦点之一。这家公司就是目前隶属于美国易电旗下的 BioWare。说到这个名字，可能不少人还是有点陌生，但是他们曾经创作的《博德之门》《无冬之夜》《质量效应》以及《龙腾世纪》等系列，至今都依然是角色扮演游戏界的传奇，甚至可以说一举振兴了《龙与地下城》这个原本身为 RPG beef 的游戏类型。其中《博德之门》正是他们所开发的第二款游戏。他们先后在1998年和2000年发布的《博德之门》前两作，在当时获得了相当不错的口碑。然而令很多人没有想到的是，在第二作发布以后，《博德之门》就此阔别了大众视野。而当这个系列再次回归的时候，已经过了足足20年，开发商也并非是已经声名显赫的 BioWare。那么中间的这20年，博德之门究竟为何销声匿迹？他第三作归来之时，又为何能在 Steam 平台涨幅超过80万的同时再现人数吗？这期视频就将精简地阐述一下博德之门的前世今生，以及游戏的玩法和它的世界观大概。想多了解一些博德之门3或者观望这款游戏到底适不适合你的玩家，千万不要错过。如果要了解博德之门，就必须从《龙与地下城》这个概念说起。很多人听到这个名词，可能第一时间会想到书籍或者电子游戏，虽然这些都可以算作《龙与地下城》的一部分，但它最早其实是一款桌面角色扮演游戏，或者说桌游，也是一些人会提到的 TRPG， 就类似于一些人现在还在玩的跑团和剧本杀。但不同的是，《龙与地下城》拥有一个更为固定和通用的世界观，而规则也相对明确。它于1974年被创造出来，在这之后，由于其令人着迷的世界观和丰富的玩法，而衍生出了许多的书籍以及电子游戏。它的规则也修改了很多个版本。《龙与地下城》的出现不仅极大影响了 TRPG， 还推动了 CRPG 游戏的发展，中文译名也就是电脑角色扮演游戏。而我们现在所说的 RPG 这个类别的命名，通常也认为起源于《龙与地下城》，所以并非只要扮演角色就算是 RPG 游戏。因为市面上起码 90% 的游戏都会让你扮演一个角色，它真正的核心在于代入感、成长经验和剧情选择等方面，有很大的自定义程度。不过至于《龙与地下城》的电子游戏为什么通常被称为 CRPG 而不是 DRPG， 主要是因为早期类似的 RPG 游戏都是在电脑上发布的，在家用游戏机尚且不发达以及街机遍地的时候，只有电脑那较为复杂的操作方式才可以更好的契合桌游的特性。而直到如今， CRPG 游戏也难以摆脱登录主机端的键位适配等各种问题。在这类游戏里，1998年发行的《博德之门》初代可谓是复兴《龙与地下城》乃至所有角色扮演游戏的关键所在。它采用了第二版的《龙与地下城》规则，但严格意义来说也有着些许区别，因为通常桌游都有严格的回合制限制，而《博德之门》却采用了可暂停式的半回合半即时玩法，甚至摇骰子这种桌游核心内容都没有明显的刻画，所以在最开始也遭受了一些传统 D&D 玩家的非议。不过最终游戏出色的品质还是让它名声大噪，迅速为角色扮演游戏树立了新的标杆，而第二部也远远超出了出版商的销量预期。但很可惜的是，这并不能阻挡博德之门 IP 最终被雪藏的命运。其实他们早在2001年就公开过博德之门3的开发，这个续作在当时被叫做博德之门3黑猎犬，采用了第三版龙与地下城规则，但这部作品只有玩法是承接前作，而剧情却毫不相关。这主要因为和雅达利公司的版权纠纷，他们甚至想就此开展一个关于黑猎犬的系列。不过这并不是游戏胎死腹中的关键原因。在2003年的时候， BioWare 的出版公司 Interplay 陷入了巨大的债务危机，而博德之门和辐射系列即使取得相当大的成功，也难以弥补这如同黑洞般的债务缺口。为了节省开支，他关停了旗下的辐射系列开发商黑岛工作室。而值得一提的是，他们也参与过博德之门系列的开发，因此这也直接影响到了博德之门3。最终这部作品在当年被彻底叫停，然后 Interplay 又在2008年将制作 D&D 游戏的版权卖给了雅达利，而博德之门在现实中的历史也就告一段落。然而就像是最开始那两名医学生对龙与地下城题材的痴迷一样，在10多年后的一天，有一家叫做拉瑞安的工作室同样展现了自己对龙与地下城和博德之门的痴迷。而游戏开发很多时候都是从热爱开始的，不少所谓的旷世神作都是在这一腔热血下登上了历史的舞台，而博德之门3正是如此。当时的拉瑞安在自家神界原罪2大火以后迅速扩张了工作室，这个目的不为别的，就是为了全力开发着来之不易得到授权的博德之门新作。不过虽然拉瑞安十分痴迷博德之门，但相比较来说，他们可能更倾向于经典的龙与地下城，所以这款游戏在很多方面都摒弃了前作的设定，使用了经典的回合制战斗和无论任何时候都要摇骰子的玩法，所以大部分时候的结果都比较依赖于玩家的运气。而且法术位和动作等设定也让玩家有机会在一回合里做很多不同的事情，这有别于大部分的回合制游戏。且在战斗以外，游戏将会变成即时的玩法，这一定程度上和拉瑞安自家的神界原罪类似，因此也被玩家们戏称为神界原罪3。即使很多老玩家并不喜欢这种改变，但它在正式版发行后还是获得了大量玩家的认可。这些玩家不管是喜欢龙与地下城，还是角色扮演，甚至只是凑热闹来看看的路人玩家，都被它宏大的世界观和极度丰富的玩法深深吸引。
而这世界观可能也会是很多非粉丝玩家希望了解的内容。它与其他龙与地下城游戏类似，都使用了一个比较通用的世界观，也就是被遗忘的国度的设定。这个设定于上个世纪80年代成型，然后被改编成无数的游戏和书籍。在被遗忘的国度里，世界是由不同的位面组成的，其中包含了主要的主物质位面、外层位面和内层位面。每个大位面里还遍布了各种小型位面，还有过渡于其中的灵界和星界，像是博德之门三中的吉斯扬基元就是臭名昭著的星界海盗。这些位面通俗点来说，就可以理解为神界、人界之类的世界关系，或者说多元宇宙的关系。而博德之门三的冒险者和大部分角色都生活在主物质位面当中，所以更为复杂的外层位面和内层位面等内容就不多赘述了。想了解的，网上有许多世界观的详解视频。在这个主要物质位面当中，有一个类似地球的埃博尔托瑞尔星球，通常也简称为托瑞尔星球。它的整个版图都有着古代现实世界的影子，包含了现实人类世界中几乎所有文化，而地图形状也十分相似。比如说卡拉图帝国的文化就十分类似于古代的蒙古和中国，但不同的是，这是一个魔法横行和奇特种族遍地的世界，玩家在各类神话故事里看到的种族几乎都能从这款游戏里找到。这种与现实相近但又完全架空的魔幻世界可以说相当的令人着迷。而博德之门系列故事的发展只是这个世界观的冰山一角，它的主要故事发生在世界中心废园的西方一个叫做剑湾的地方，就类似于欧洲的沿海部分。这里坐落着无数个在游戏界声名远扬的大城市，其中包括但不限于博德之门无东城以及深水城。像博德之门三中的主要角色戴尔就是一名来自深水城的法师，而在博德之门的游戏中，自然就与这座与城内一个大门同名的被叫做博德之门的城市有关。这座庞大的城市里遍布了形形色色的角色，他们有着不同的帮派教会，也来自于不同的种族和地域。不管是正义还是邪恶，你都能在这里一眼望尽。它不仅是欢愉的天堂，也可能是萌生无数罪恶的温床。所以游戏中就有这样一句谚语，在博德之门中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秘密。这句话自然证明这里到处都是令人匪夷所思的故事。而在博德之门三当中，博德之门这座城市将会是玩家最后抵达的地方，也是占据玩家大部分游戏时间的区域。它宏伟的城市建造和无数可供交互的 NPC 将会带来一场今年最值得体验的龙与地下城游戏盛宴。